呢，这里好热闹啊！在家里忙活了几天的小丽，今天终于上街来了。大宝也聚精会神地在妈妈背上看着人来人往热闹的场景，但是因为地上下过的雨水还没干，小丽没有把它放在地上来玩，一直背在身上的。不过这丝毫不影响她观看热闹的街景，这里看看那里瞧瞧。摆好了菜，小丽就扯着嗓子不断地吆喝，看看有没有她的熟人顾客把他们都吆喝过来。付出总有收获。当大家看到几天没有出现的小丽今天来菜市场了，都一窝蜂拥地围上来抢购她的青菜，生怕手速慢了就抢不到一样，都争相地把青菜拿在手里等待小丽打称。小丽没想到大家会如此的热情，赶紧拿来方便带给大家装菜。就这一会儿的功夫，小丽背来所有的青菜就被大家一抢而空了。大伙真的是太给力了，热闹嘈杂的气氛把在睡觉的小宝都吵醒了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大家买好菜很快就会一哄而散了，那小丽就又可以拿着钱去给孩子买吃的了。大伙就像是龙卷风，来得快去得也快，一下子扫走了小丽所有的青菜。小丽在街上还没有待够，就又要收摊回去了。不过这可是好事，趁时间早下午还可以再来一趟。没有了吵闹声，小宝也没有再哭了，他的小眼睛不灵不灵的四处看，好像也懂得了看街上的热闹景象。小丽没想到今天的菜会卖得这么快，似乎是一到街上来就卖完了，而别人的菜想要卖完至少还得等几个小时。不得不说，这就是有老顾客支持的好处啊。原本最近的天气冷了，小丽想存点钱买被子，可是眼下自己的奶水根本不够2个孩子吃，小丽又把存到的钱拿出来到商店来购买奶粉了。她让老板给她拿一款性价比高的奶粉，很快老板就从里面拿出来了一听奶粉，还顺带送了一个奶瓶。虽然小丽不认识字，但她上次买过奶粉有经验，她细心地看了奶粉上面的生产日期，确定新鲜后就决定买下这一款奶粉。当然这一听奶粉光是今天卖青菜的钱肯定是不够的，还有小丽之前卖菜攒下来的钱一起给老板才够买下这一听奶粉。这下好了，买了奶粉，被子又不知道要到猴年马月才有着落了。那么大家觉得是买奶粉重要还是买被子重要呢？当然两者都是重要的，虽然知道都重要，但是小丽还是毫不犹豫的先买了孩子喝的奶粉。今天是个秋高气爽的好天气，小丽背着2个孩子像捡破烂的一样的往前跑，一颠一颠的孩子也在身上一抖一抖的。小丽说：“你不要闹，看妈妈手里买了奶粉，回家就冲泡给你喝。这一桶奶粉不便宜，可2个孩子却喝不了多久。上回说买1桶奶粉给小宝1个人喝，可当看着大宝哭着伸手要喝，小丽还是狠不下心来不给他喝。于是2个孩子一起喝起来，没几天就喝完了。今天新买的这桶奶粉估计撑不了几天，又要很快被喝完了的。别看大宝长得不明显，但他却是特别的能吃的，不管是米饭、零食还是奶都来者不拒，好像总也吃不饱似的。也不知道他的小肚子是怎么装得下去的。相比于大胃王大的食量则要小的很多了，他只吃母乳跟米糊糊就完全的够量。可是小丽却是有着2个孩子的，而且母乳只能勉强够小宝1个人吃，但同时又不能不给大胃王大宝吃，这就导致了母乳完全不够吃的情况。所以小丽才忍痛买回来奶粉给孩子喝，而买了奶粉，小丽就没有钱用来买床上盖的被子了。这要是等天气冷下来了，可要怎么过呀？这也是小丽能吃苦愿意吃苦，要是我的话，说实话，肯定会把小宝送出去给别人的，这样1个人带自己的孩子，生活压力都要轻松得多了。可是小丽却跟常人不一样，她是属牛的，不怕苦也不怕累，就怕孩子受苦不在自己的身边，害怕别人不能像自己一样对小宝真心。像这样的情况，就算把小宝送出去了，小丽也做不到真正的断绝关系，肯定还会隔三差五的忍不住跑去看小宝的，这样是送不出去的，也没有人想要。而且在越南这个地方缺什么？就是不缺女人跟孩子，愿意收养孩子的家庭可以来说是非常的少的。而小丽的生活圈子又很小，没有大的关系网，想要找到一个适合收养的家庭，无疑是一个大难事。看到之前刚捡到小宝的那一会把小宝背出去，挨家挨户的问，就知道了，淳朴善良的小丽并没有太多的办法，所以最后她才决定下来自己养小宝的。而如今养了他几个月，更是母子情深，谁也离不开谁了。
就连大宝也默认地接受了小宝这个弟弟。要是没了小宝，估计大宝现在都不适应了。是啊，虽然眼前的生活是困难了点，但有什么比亲情是更重要的呢？虽然送走小宝能获得生活上的轻松，但谁又知道小丽的内心有多痛，有多不舍？这种心痛让小丽宁愿承受苦难的日子，也不愿意去承受母子分离的痛苦。因为小丽的感情是淳朴善良的，并没有那么多复杂的想法，她并没有考虑的太多，只知道勤劳的干活养活她的2个儿子，这就是一个母亲最朴实的爱。难，是真的难呢。小丽给大宝喂奶，就有人说她对大宝好；看到小丽给小宝喂奶，又说她对小宝偏心。一个妈2个儿子，真的是太难做了呀。其实据我观察，小丽对待小宝还是要好一点的。这倒不是因为说小丽偏心，是因为小宝的年龄较小，需要得到的照顾自然要比大宝细心一些，这也是每个做父母的正常情况。对于家里的小的，总是要照顾的多一些。但是最近2天天气变凉，大宝身体出现了有点不太舒服的症状，所以小丽难免的多哄了一下大宝。可是，一碗水总是难端平，顾得上小的就顾不上大的，顾上了大的就要忽略了小的。但好在小宝现在也已经长大了不少，再也不是几个月前的小婴儿了。想到刚开始小丽把他捡回来的那会儿，背在身上头都抬不起来，而且那个时候还住在之前的那个小竹屋里面，下雨天的时候就只能任雨水打进来打湿衣服和被子。一想到之前那个时候是真的苦啊。那个时候小丽刚从酒鬼丈夫家跑出来，一无所有，为了下奶给2个孩子吃，她就在山上抓蛤蟆蛇，一切能抓到的东西用来煮汤水喝。这些玩意原本是不难吃的，但是那会小丽没有油又没有研究，直接用白水煮的来喝，那味道就腥得要命，难以下咽了。但是小丽怕浪费，依然还是一滴不剩全部的喝掉了。但现在好了，不仅建起了宽敞的新房子住，还有油盐跟米饭菜吃，更能隔3差5的买一小块肉豆腐回来加餐。前段时间家里的鸡还下了蛋，有鸡蛋吃，但是现在下蛋的那只黑母鸡趴窝了。不过相信黄母鸡和之前的小鸡也应该快要到下蛋的时候了，到时候小丽不光有的吃，还有多余的可以拿到街上去变现卖钱。看来大宝的身体真的出现了不舒服的状态了，之前都没有这么吵人的，肯定是昨天下雨的时候小丽不给他穿袜子，放在地上受凉感冒了。这样不舒服的情况大宝之前也出现过好几次，但最后都是自己好了，没什么大问题。在山上住了这么久，也就去诊所买过一次药，但是生病这个东西谁也说不准他什么时候来，还是觉得小丽有钱了，赶紧买个厚一点的棉被回来吧，光喝奶粉冻病了也不行啊。好不容易才把大宝给哄睡着，小宝这挠一嗓子又把大宝给哭醒了，大的哭小的嚎，这也是小丽的脾气耐心好，这要是我估计得要整的心态崩溃了。从街上卖菜回来，小丽就接着哄孩子，连饭都没有时间做，想要把这俩孩子哄睡着去做饭，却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才能睡着，经常饿着肚子，却还要给孩子喂奶。小丽真是太可怜了，希望2个孩子永远健康，不要生病，让小丽要好过一点。快看，这个年轻妈妈她在干什么？难道是要把孩子丢在这田间吗？只见她快速地解开身上的绑带，然后把孩子放在垫着蛇皮带的地上，而且孩子睡的地方旁边就是水洼，要是不小心翻身掉下去了，可怎么办呢？也不知道把孩子往里面放一点，放在这边上看着也怪危险的。其实这个年轻的妈妈把孩子放在地上，并不是要把他丢在这里，而是自己要到水洼里去割水青菜，不能把他背在身上，才没有办法把他放在地上的。因为这个年轻的妈妈是一个单亲妈妈，带孩子干活全部都是一个人，不管是做任何的事情都把2个孩子背在一路。因为今天的目标是这片淤泥里的水芹菜，小丽不得不把小宝放在岸上，自己下到泥洼里来割青菜。肥沃的烂淤泥里青菜长得青翠欲滴，非常的好。小丽找到长势最好的一块青菜进行收割，一个一大把，看着就很喜人，就是担心淤泥里会有虫子蚂蟥咬到小丽的腿，而这种长满水青菜的地方也是最容易长蚂蟥的，要是爬到腿上来吸血，那就太恐怖了。
可即便是知道有蚂蟥，小丽也还会是下来割青菜的。跟赚钱养孩子比起来，小小的吸血蚂蟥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只要能搞到货卖钱，别说是水里有蚂蟥，就是有吃人的鳄鱼，小丽也要来割的。妈妈站在淤泥里辛苦地干着活，身上的孩子却在甜甜地睡着觉，丝毫不知道自己身在一片淤泥中。真是孩子只要有妈妈在，在哪里都是天堂啊！从小丽今天穿了外套就能看出来天气有多凉，她站在冰冷的水里也没有穿一个雨靴，就光这个赤脚踩在淤泥里，这么脏的淤泥，要是一般的女人都下不去脚，小丽却像是跟踩在平地上一样的轻松，真是让人佩服啊！而小丽这么辛辛苦苦割的水芹菜，其实价格非常的便宜，满满一箩筐大概也只能卖到人民币10块钱左右的样子，而且割完了还要清洗，洗好了还要背在几公里以外的集市上去卖，可以说是非常高成本的付出，超低成本的收入了。尽管这样，但对带着2个娃的小丽来说非常的知足。虽说赚的钱不多，但是能养活她跟2个儿子，这对小丽来说比什么都要开心。再苦再累，只要有活，她就要拼命的去干，只为了明天的生活能更好。看呢，这个妈妈带孩子就跟养狗一样的，干活的时候就把孩子丢在地上睡觉，干好活上来发现孩子已经睡着了，妈妈解下身上的毯子，轻轻地给他盖上。真是一个跟小狗一样乖的孩子啊！盖好小宝后，小丽又要返回泥洼里面去把割好的青菜抱上来。冰冷刺骨的冷水跟小腿深的烂淤泥，让小丽走在上面每一步都是那么的不容易。可是她的脚上连一双雨靴都没有，要是泥巴里面有瓦些石头割到脚了，那该是有多痛啊！都是女人砸小丽的命就这么苦啊！难道是小丽做错了什么吗？她能有什么错呢？她唯一的错就是太勤劳太善良了，别人不干的活她干，别人不要的孩子她养，可就是这么好的一个女人，却要过这么苦的生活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？老天爷你不长眼睛呢？不光是老天爷没长眼睛，男人也是瞎了眼睛啊！这么勤劳肯干的媳妇不知道珍惜，偏要去找个好吃懒做花枝招展的懒女人，难道她真的长得比小丽漂亮吗？她只不过是花言巧语，会哄骗男人开心而已。这样的女人，当男人没有钱给她花的时候，会头也不回的走掉的。到时候没钱找女人了，肯定又会回来求小丽回去的。如果酒鬼丈夫以后来求复合，那么大家觉得小丽还会回去的吗？小丽把青菜搬到水渠这里来放着，又回去把地上睡着的小宝抱过来。还好这是在没有人的山上，要是在有人路过的地方，把小宝一个人睡在那里，被人抱走了都不知道。小宝或许也知道了妈妈把他一个人丢在了那里，心里感到害怕，吓得哇哇的大哭。但是在妈妈的怀里温声细语的安慰下，他又很快的找回了安全感。他现在有6个月了，很多事情都能懂，对妈妈的情绪表情特别的敏感，看到妈妈的脸，听到妈妈的声音，他就不会哭。他也知道妈妈有很多的活要干，总是一个人乖乖的躺着玩，这样的生活方式，小小的他也已经跟着小丽这个穷妈妈过习惯了。只要知道妈妈在不远处，他就有安全感，自己躺着玩。但是小宝现在已经6个月了，很快就要翻身学会爬了。像小丽今天把它放在水边上，就相当的危险了。要是趁小丽不注意翻到水里去了，那可怎么办呢？想都不敢想啊！由于水芹菜生长在淤泥里，上面都是泥巴死叶子，如果不洗干净，就这样拿到街上去卖是没有人要的。小丽需要给它一根一根的洗干净，摆放整齐，然后以最好的品相背到街上去卖。小丽是真的不怕冷啊，既然站在冰冷的水里洗芹菜，也不怕老了以后得风湿病，还在水里洗得这么起劲，丝毫不懂得爱护自己的身体，觉得自己的身体结实如牛，从来都不会生病。但往往是这样从来都不生病的人，一生病那就是要生大病了。
可小丽从来都丝毫不注意自己的身体，不光长期洗冷水澡，还经常喝生水。对她来说，跟洗冷水澡比起来，站在水里洗青菜简直就是小儿科，在水里待多久都不怕，不怕冷，也不怕蚂蟥，不怕蛇。看到青菜上粘着的蚂蟥，小丽会把它拿下来丢掉，仔细的清洗每一根芹菜，不然大家炒熟了吃的时候发现了蚂蟥，那就太恶心了。所以小丽要仔细的把它们清洗干净才放心。也正是因为小丽做事细心而负责任的服务，才赢得了顾客的一致好评，都愿意买她的菜。小丽在下面洗菜洗得这么认真，也不知道中途上去看看上面地上的小宝，把她一个人放在地上睡觉，万一要是被蚂蚁虫子爬到身上去咬了，可怎么办呀？这么粗心大意的。而小宝这样仰卧的躺着，阳光也很容易刺伤到眼睛，真是个可怜的小娃娃。小时候爱哭的小宝长大了，也逐渐的变得越来越乖，多数的时候都是自己躺着自己玩，不耽误妈妈干活。跟小宝躺在地上不乱动不同，把大宝放在地上，他则就会到处乱爬，所以小丽一般都是把他背在身上来干活，不然他一会就跑了，根本就没办法做事。这不刚放下来，他就又想要跑了。现在会爬，马上就要会走了，到时候小丽就要花费更多的精力来看管他。现在小宝还不会爬，要好一点，可以背一个孩子，放一个孩子在地上干活。等到小宝会爬，大宝会走了的那个时候，那小丽出来干活就更难了。这满满当当一箩筐的芹菜，说轻不轻，说重不重，但路途遥远，又不能用手提，为了方便路上行走，小丽还是选择背到肩上。大宝真是调皮呀，一会不注意他就跑得老远了，这要不好好的看着他，都不知道他要爬到哪里去了。小丽真是厉害，带2个孩子还能干活赚钱，属实是叫人不服都不行啊！难道她真的是属牛的天生神力吗？不然怎么会这么厉害，这么牛批呢？经过半个小时的步行，小丽又来到了他们当地热闹的街市上，看着热闹的大街，大宝立刻又活泼了起来。在他眼里，这些奶奶阿姨们可都是给他好吃的好人呢。只要妈妈带他到这里来，似乎每次都能吃到好吃的，而且也是唯一的一个除了妈妈有其他人抱自己的地方。这叫作为孩子的大宝怎么会不喜欢呢？巴不得妈妈天天带他上街来都是好的呢。哎呀妈呀，可真重呀！小丽累得龇牙咧嘴，总算是把2个孩子跟芹菜背到街上来了。一到菜场，就有好心的人接过小丽手里的大宝，让小丽得以轻轻松松地摆摊卖菜。小丽的芹菜都还没有摆好，旁边就有等着购买的忠实顾客，等着购买她的芹菜。这些买小丽青菜的大娘大姐们，大多也都是旁边做各种小生意的摊主们，经常给孩子东西吃的也都是这些卖吃的摊主，可谓是给予了小丽不少的支持与帮助。要是没有菜市场里的这些好心人的帮助，那可想而知，小丽跟孩子的生活该要有多难了。如果没有人帮助她，很有可能根本就生活不下去的。所以说，小丽是不幸的，但同时也是幸运的。跟当地有些单亲妈妈比起来，小丽的日子算得上是非常不错的了。小丽的生活之所以过得比别的单亲妈妈要好，当然这最主要是离不开小丽的坚强与努力的。如果自己都不够坚强，不够努力，那别人也不会去帮助你的。同时，小丽的性格也非常的豪爽耿直，敢做敢当，非常的有责任与担当，从来都不欺骗人说假话。就算是有时候在做生意过程中遇到了不好说话、爱占便宜的小气人，小丽也不会去跟他们理论，都是选择自己默默的吃亏，从来不去与人发生冲突。不与人争辩，不代表小丽是胆小害怕不敢，而是小丽知道和气生财、吃亏是福的道理。就算街上有人帮忙抱孩子的，小丽也不会贪图轻松就让人一直抱着。每次到街上来都是摆好摊位，稍微休息了一下后，就把大宝绑在了自己的身上来。在大家超强购买的力度下，没一会儿的功夫，小丽的青菜就只剩下了一半。然而就这点芹菜，还有人接二连三的来买。买青菜的大姐们都怕小丽把青菜洗得干净，说吃小丽的菜就是省心又放心，回家都不用怎么洗，就可以直接下锅炒着吃。没想到小丽哥的这种野芹菜还挺好卖的，接二连三的有人过来，一会儿就卖的只剩下地上的这最后一点了。
而这最后一点也被眼前这个绿色外套的大姐买去了。难道这种野芹菜就真这么好吃吗？竟然比其他种植的蔬菜都还要好卖。不过就算是再好吃，我也不会去吃的，因为曾经亲眼见过这种水芹菜的里面藏有很多的小蚂蟥，害怕把蚂蟥给吃进肚子里去了。就算是明知道没有蚂蟥，可是还是会感到害怕，不敢吃。小丽在回去之前来到了这个卖菜苗的大爷摊位前，大爷刚好要准备收摊回家，小丽这个时候就可以捡到漏买到便宜的菜苗了。由于价格划算，小丽一次性买了很多的菜苗子，看来她又要准备回家种菜了，期待她的菜园子越种越好啊！不好，大事不好了！小丽在回家的路上遇到了一个带2个孩子晕倒了的女人，只见女人躺在地上不省人事，不管小丽怎么拍打掐人中，她的丝毫没反应。这个女人该不会是死了吧？那这2个孩子怎么办呢？这是开始。小丽卖完芹菜，跟往常一样走在回家的山路上。由于家里门口的菜园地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今天买了很多的菜苗子，准备回家栽。就在小丽下大路进入小路的时候，突然听到有孩子撕心裂肺的哭声。小丽听到声音，顿时内心一震，停下脚步，四处张望，寻找声音的来源。她左看看右看看，也没有看到哪里有孩子。终于在孩子的哭声下锁定了位置所在。小丽放下手里的东西，快速地奔跑了过去。离得越近，哭声传来的越大，小丽更加的加快了脚步，跑向孩子，看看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怎么会有孩子在山上哭？当小丽来到跟前，才发现不光有孩子，而且还是2个。而除了2个孩子外，地上还躺着个昏迷了的女人。这个女人一看就是2个孩子的妈妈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导致了她昏倒在这里。哭声就是女人背上的小孩发出来的，可能是被妈妈昏倒的时候压到了她，哭得非常的凄惨。小丽看到这一幕，简直心都要碎了。她顾不上哭泣的孩子，拼命地握住女人的手，拍打她的脸，试图将她唤醒过来。好在小丽的一顿操作下，女人终于醒了过来。醒来后的女人第一反应就是把孩子抱入怀中安抚，可是受到惊吓的孩子一时间还停止不下来哭泣。看到女人已经醒过来了，小丽提议让女人带着孩子到自己的家中去休息。女人点头同意说好。在女人的旁边有一捆柴，她应该是上山砍柴不小心摔倒了才摔晕了过去。还好她遇到了小丽，不然还不知道要在这里躺多久才能醒得过来。可能是女人的腿摔了，又或者身体太虚弱，抱着孩子根本无法站起来。小丽二话不说，又把她的孩子抱在了怀里，然后还要腾出一只手来搀扶女人站起来行走。小丽太厉害了，简直就是个无所不能的女超人。小丽顾不上自己的东西跟菜苗子，着急地把女人搀扶到自己的住所去休息。这个女人也看上去面黄肌瘦，无精打采，弱不禁风的样子，丝毫没有小丽的壮实跟好体魄。难怪这么容易就晕倒了，肯定还是跟身体素质有着很大的关系。小丽天天在外面干活，也难免会有摔跤的时候，但小丽从来没有出现过晕倒的情况，最多也只是崴到了脚，坐在地上揉揉，又照常的能跑能走了。小丽真是太善良了，抱着孩子搀扶着女人，丝毫不遗余力，生怕女人不小心摔倒了，也不知道先让女人坐在地上等一下，先把孩子送回去了，再过来接女人，差一点自己就要摔倒了。好在有惊无险，稳住了脚后，扶着女人继续往前走。抱着3个孩子一路摇摇晃晃，总算是到了家门口，而女人的孩子也渐渐地停止了抽泣。小丽把女人扶在门口坐下，把孩子放在了她的手上，然后又不停歇地去厨房给女人倒水喝。小丽的心地真是太好了，即使是对待素未谋面过的陌生人，都能做到如此无微不至的关切跟照顾，这一般人谁做得到呀？小丽真的是太善良了呀，真是太让人心痛了。小丽回家的时候遇到同样带2娃的可怜女人，把她带回了家休息喝水。女人看上去面黄肌瘦，无精打采，真是可怜呢。同为宝妈的小丽非常的同情女人，把女人扶回家，对她细心的照料。女人也在小丽的照顾下恢复了过来。随后小丽又蹲下身去替女人检查摔伤的脚。小丽握着女人的脚，仔细的检查是哪里摔伤了，问女人哪个地方疼。女人说脚踝的位置上疼。
走路使不上力。但是小丽检查发现应该是扭伤了，问题不太大。小丽给她揉了揉，按了按，就让女人好好的休息，应该很快就会好起来的。忙活了半天，小丽自己也累得不行，提起水壶就给自己倒一碗水喝。但是如果没看错的话，这个碗就是刚才女人跟她的孩子喝过的那个碗吧。小丽也真是不嫌弃，也不担心女人患有传染病，传染了给她跟孩子。看女人这副瘦骨如柴的样子，很有可能患有某种身体疾病，所以才在山上晕倒了。喝完水揉好脚，小丽又从厨房端来木薯给母子三人吃。而小丽自己平时多数的时候也都是吃这种木薯当饭，现在刚好端出来给母子三人吃。小丽问女人为什么会昏倒在这里，女人说是因为自己患有低血糖贫血，这已经不是她第一次晕倒了。但是由于这一次晕倒的时候肩膀上扛有一捆柴，导致不慎扭伤了右脚踝。还好小丽听到孩子的哭声发现了她，不然醒了带着孩子也没法行走了。大宝看到大家都在吃木薯，他在背上也待不住了，他也要从妈妈的背上下来吃木薯。木薯还真是个好东西，几乎是老少皆宜，都适合吃，连小宝这么小也都可以吃。给女人喝了，又给女人吃了，小丽让女人在家里休息，自己去路边把箩筐跟菜苗子拿回来。这个女人虽说骨瘦嶙峋，一副苍老疲倦的面容，但应该年龄还不大，应该是跟小丽的年龄差不多上下大小的，都是20来岁左右。虽然年龄相仿，都年轻，但她丝毫没有小丽的精气神跟活力，一副病殃殃的模样。哈哈哈！小丽去路边提东西，小狗也跟着去了。还是小丽好啊，家里有鸡有狗又有菜，日子过得暖洋洋，两个孩子也都长得虎头虎脑的，特别结实。女人看着忙下活力满满的小丽，很是羡慕，说我要是有你这样好的身体就好了。自己因为低血糖经常的晕倒，给生活带来了很大的困扰，就连丈夫也非常的嫌弃她，觉得她没什么用，不如其他女人能干。又问小丽，你这么能干，你的丈夫应该对你很好吧？这可把小丽给问笑了，说我没有丈夫，我是一个人带着孩子住在这里的。女人听后不可置信地看着小丽，觉得小丽太厉害了，这要是自己肯定是不行的。女人特别的佩服小丽，很想要向小丽学习，可惜自己的身体条件不如小丽的好。